你别讲话，你讲话会破坏气氛。姐姐，为什么那个哥哥不去放烟花？是不是跟我一样很害怕？你要不要过来一起放啊？过来放烟花。你去放那个。你以为我会害怕这么简单的硫磺木炭粉和硝酸钾的混合物吗？实际上呢，我曾经拆除过这个相当于100倍的当量的炸弹。你明白炸弹是什么？炸弹，棒！不好意思啊，你不用管他。你以前为什么那么瘦啊？我就是好奇问问你，你不想回答也没关系。病了。那你现在好了吗？废话，要是没好的话，你现在看到都是一具尸体。那就好。明天你到我们家一起吃饭吧，我们一起过节。去你家？对啊，你就一个人，我邀请你。我可以在别墅里。我妈特别爱热闹，而且她一来客人就更开心了。你就全当帮我凑一个人头。我偷偷告诉你，妈做一可好吃。去吧。做什么鱼啊？今夜星光熠熠，我在约定之地等待你终于把梦唤醒。黑暗烟火是你唯一证明，1000万颗心一心都为你，与你长共相依。哎呀，伯母好，你就是薄教授是吧？快请进，快请进。哎，不着急，我还有个小兄弟在楼下车里拿礼物。哎，你是不是办博今年办上瘾了？妈，这才是博教授。啊，这是我妈，这是我妹。薄教授你好。简太太好，简小姐好。哎呀，你好，哎，快请进。哎，你不介绍我一下呢？
这是薄教授的朋友傅子玉。凤娘，我就算是不请自来，你别嫌弃我吃的多。哎呦，这来的都是客，想吃多少咱都有，快请进，快进来，进来，来，薄教授，来，请进。那行了吧？你这林子根本都没刮干净，刮干净了，烫。静安，有东西给你看一下。当时你想聘请简瑶作为你的助手，不过谁都没想到他会拒绝。我很遗憾，按照例行程序，我以你的名义拿到了他的详细档案资料。你问我干嘛要多管闲事，替他租房子啊？其实我挺心疼他的。原来他父亲是在他6岁那年死的，那时候他爸爸还是刑警队的副队长。由于罪犯报复，他爸爸、爷爷、奶奶全都遇害了。那时候他和他妹妹就在隔壁的卧室，要不是警察及时赶到的话，估计也活不了。闭上眼睛。收好了，别让简瑶看见。先走了。那你们都临睡干什么？去江州要开3个多小时的车呢，司机很辛苦的。副驾的职责就是保障后勤。你好，先生，按照您的要求，这2套房子都已经给您打扫干净了，您还需要再检查一下吗？啊，不用了，你挺细心的。喂，他是今天到江州吧？对啊。他这几天的行程是怎么安排的？你大概忘了，我不是他秘书。那你通知他，叫他一安顿好，马上给我打电话。你可能又忘了，我也不是你秘书。怎么全是交响乐啊？谁会在跑长途车的时候听交响乐？交响乐有助于提升品味，增强感性。请允许我为您介绍由德国柏林爱乐乐团演奏。当然了，司机师傅喜欢听什么是最重要的。你那个新工作叫什么？国际贸易。哦，那就是买进卖出、翻译报关单、签个合同、参加商务谈判之类的事情啊。无聊、平庸、浪费生命。我小学班上有个同学叫小明。怎么了？小明想找丽丽当他的同桌，但是丽丽呢已经选择了小强当他的同桌，然后小明就每天跑到丽丽跟前，跟她说小强是一个又胖又丑又傻，每天上学都会忘带橡皮擦，非常糟糕的同桌。你说这些小学生是不是很幼稚？嫉妒是人类一种很普遍的心理状态，不只是小学生，事实上很多成年人。
真难得。以前跟他吃饭的时候，他完全意识不到桌上旁边还有其他人。郭教授吃饭的时候是挺专注的。哎，洋洋，你的行李都在车上吗？还有一部分在寝室里。你不是毕业了吗？怎么还没退寝室啊？没有，我室友他正好留校读研了，我就都放他那儿了。没找到房子之前，我就跟他挤着住。你能不能不要这么侮辱我？就在二环边上，距离你工作的地方呢只有4站路，包你买。好吧，那我也不客气了，明天去看看。为什么是明天？今晚吃饭别说话。